打破壁垒，综合服务中心助力最多跑一次。然而围绕破解百姓就医难题，这一二月这家百年名院始终将最多跑一次改革思路融入患者就诊的方方面面，不断找痛点疏堵点，让机器跑、信息跑、数据跑代替患者跑，率先在全省开展一系列的实践探索，包括率先开通全面预约挂号及分时诊疗、自助结算、掌上就医等综合服务，首创床位协调、月前准备及日间手术预约的暂时管理，全面推行日间手术服务，成立全国首家空中急救联盟，是国内最大的国内外远程中心，服务网络遍布祖国各地，诸多举措让患者跑腿的距离和次数大幅减少，患者获得感和满意度大幅提高。六月，这一二院门诊综合服务中心正式开放，在这一二院解放路院区门诊一楼大厅，崭新的综合服务中心为患者带来了全新的就医体验。综合服务中心将原先分散在门诊一楼的医保窗口、门办窗口、分诊咨询窗口及财务窗口集中打通在一起，实现了一窗受理、集成服务、并排的八个服务窗口同时开放，工作人员一窗办理所有门诊业务，包括预见分诊、导医、咨询、发票打印、建造、收费、医保审核、咨询、来访接待、医学证明审核盖章、业绩信息修正、麻醉病历办理、资料复印、实物招领、伦理租借等，基本的咨询及业务处理可以在每个窗口完成，专业复杂的业务由专科处理，最终实现患者在任意窗口即可办理所需的业务，实现了少跑路、不跑路，节约了大量的时间和精力。这一二月刷刷新的综合服务中心与你见面，让院区一体化管理，让信息多跑路，患者少跑腿，让院区管理标准互通，为患者提供同质化管理、同质化服务，两院区床位资源互通，患者在申请院区无床位的情况下，可以根据需求安排至有空床的院区，缩短患者院前等候时间。两院区预约信息互通，两院区享有同等医疗资源，本院医疗专家和特色专科在两院区分别坐诊，患者按需在任意院区高安排床位。两院区院前检查互通，所有的术前检查，包括日住院或day surgery 患者检查，都可以在任意院区完成，医生可以在任意院区的电脑查看患者的检查检验结果，避免患者院区间奔波。为了让患者少跑路，床位协调中心实现住院床位一键预约，开立住院单后患者无需到床位协调中心预约，住院申请信息由系统直接发送到两院区的床位协调中心，由相应院区安排通知患者住院。为了方便需再次住院化疗的患者，医生在给患者办理本次出院手续的同时，根据患者的疗程完成下次住院床位的预约，床位协调中心根据化疗日期安排床位，患者无需再到门诊挂号开住院单。这一二院床位协调中心，这一二院这间手术病房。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